这进口的混动长安啊，现在有一个故障，跑着跑着就容易给扔路上。这个客户啊，一大早晨拖车进店，然后跟我讲，他这车电池坏了，得换，让我看着办。说实话啊，这车本来遇着的就少，完了它还是个混动的。咱们先来看看他这车是啥问题吧。这车现在开起来啊，试下来，轻轻点一点油门，看就3-4千转，3-4千转。就是现在感觉它这个电池是完全不参与工作的，全都靠这个发动机在那干吼。然后现在仪表上报了一堆故障码，检查充电系统，然后这会儿电瓶灯也亮了，这个发动机的故障灯也亮了，然后电池这个是管理采集的灯也亮了，这会儿还有什么刹车的灯，这都亮了，是亮一堆灯。然后电脑检查呢，混合动力系统里面报了一个蓄电池电压传感器内部电路的故障。然后你看它这个发电量，正常这个电压应该在12.9或者是13.2，现在只有9点几。这现在这个情况应该就是小电瓶不充电了，因为它这个车是油混的，然后没有发电机给这个蓄电池充电，只能靠这个大电池高压，然后通过这个控制器转换，然后给这个低压的电池充电，然后结合它报这个故障，可以确定是它这个电池出现了问题导致的。然后通过这个故障码分析呢，有可能是这个电池的采集有问题，也有可能呢是这个线路的问题，还有可能是电池本身出现了问题，这个就要做进一步的检查了。咱们现在把这个电池拆开看一下，它这个罩子下面就是它这车的电池了，跟别的车道有点不太一样，这家伙得把座椅拆开，藏座椅下面呢。是电池，完了这块一堆线，这嘎达是2个采集器控制的。它这个油混的电池没有那种插电混和那种纯电的电池多，就这么一点。我以为整个后备箱都是呢，一半是控制的，一半是电池。问题就出在这个电池里面，给电池拆开就能看着了。就2个插头连着，2个电源，2个电源，这块一个，2个采集的，这不拎的吗？这还有拎头呢，家伙。啊，太精致了，都给你标出来了，一共4组 A B C D。电池拆出来了啊，然后咱们来测量一下子这个电池的容量，看看它这个容量是否正常，然后来排查一下到底是电池本身的问题还是采集的问题。这个是35.6。这是35.71，35.66，35.73，总共没差上0.1伏。这个电池容量是正常的，然后通过数据流分析啊，发现是它这个采集有问题。然后咱们稍后对这个采集进行一个维修，然后装车上测试一下子，看看能不能不换电池，搞定它这个问题。现在这个车电池我们已经装好了，然后这个故障码全部都正常了，现在开起来一切正常，问题完美解决，搞定了。不是所有的电池报故障都得换电池，有些时候啊，你只看表面，就会让你花更多的冤枉钱。